黑猫真的会带来不幸吗？大菜，在死神猫咪那期你提过有个传说，说如果黑猫接近王者就会发生尸变，这是真的吗？其实类似黑猫不吉利的传说还有很多，比如说黑猫凝视着你，说明你有鬼怪上身；如果黑猫躺在一个病人的床上，那么这个人将要死去。在13号的礼拜五碰见黑猫是不吉中的不吉，一只黑猫从你的路上穿过，意味着你要倒霉。魔鬼撒旦喜欢化身为黑猫，女巫常以黑猫为宠物等等。看来很多人真的认为黑猫能带来灾祸呢，但是这些传说都是真的吗？很多人都有这个疑问，今天我就从根源上来和你讲讲为什么会这样。在久远的古埃及时代，古埃及人无比爱猫，甚至把猫当成他们宗教崇拜的对象。其中猫神贝斯特被描绘成猫头人身的女神，被奉为掌管月亮、生育和丰收之神。为什么她是掌管月亮的神呢？在古埃及的传说里，太阳神拉每到了夜晚就驾船行驶在阴间的河流上，毒蛇阿佩普就前来引诱太阳神喝船下河流的毒水。这时猫就出来斩杀了毒蛇阿佩普，拯救了太阳神，让古埃及人得以重见天日。而太阳所发出的生命之光被藏在猫眼里保管，并且咱们猫咪的眼睛在夜晚会反射光线，猫的瞳孔还会随着光线的变化而变化，很容易让人联想到月亮的阴晴圆缺。这样的特性也很自然地和猫神贝斯特联系到了一起。感觉那时候的猫咪好受欢迎呢。随着古埃及文明与希腊罗马文明的融合，猫神贝斯特的形象逐渐演变为月亮之神阿尔特弥斯，并开始持续影响着欧洲各国。按照习俗，信奉猫女神的信徒们在一年中会举行4次集会，这类集会被称之为魔女集会，而参加集会的人会戴着猫咪造型的面具。感觉这就是魔女能变身为猫的传说起源呢。参加魔女集会的人们为了表达对女神的虔诚，集会地尽量选择远离人群的森林或洞穴里，但这种看似神秘的行为却让民众感到害怕，慢慢演变成一种谣言，那就是女人们骑着扫把带着黑猫奔赴远方，举行着来历不明的仪式。原来魔女黑猫和扫把的固定组合是从这个谣言起来的呀。但到了中世纪，基督教为了达到扩大势力、铲除异己的目的，开始盯上了原本只是信仰猫神的信徒们，把他们定义为女巫，并开始了猎杀女巫的时代。大量无辜的妇女及猫被杀害。然而在大量屠杀猫后，鼠疫开始变得猖狂，到处散播着黑死病病毒。基督教却把一切都归结于猫所致，并灌输人民猫是女巫化身、地狱的使者，拥有撒旦的力量，一定得摧毁它们。在当时有一种传说是猫有9条命，讲的是杀死一只女巫变成的黑猫，它还可以再变8次。猫从此更受迫害，人见人厌。原来古埃及的猫神是这样一步步走向糟糕的结局的。但这些事情都发生在欧洲，那东方人也害怕黑猫吗？其实在以前的中国，人们不但不怕黑猫，反而黑猫自古以来就是辟邪纳福的瑞兽。在东方文化中，黑色是正义之色，而猫则是一种异兽，因其出色的捕鼠本领以及热爱自由的天性，被赋予了殷实富足和随性和乐的寓意。所以黑猫集正义与吉祥于一身，成为日常生活中不可或缺的辟邪之物。我国经典动画片《黑猫警长》可以说在形象设定与象征意义上均完美契合了黑猫辟邪这一说法。黑猫警长可能是我见过最凶的黑猫了，一言不合就打掉了老鼠的耳朵。黑猫在日本文化中也具有辟邪纳福的意味。日本初代猫奴宇多天皇就在《宇多天皇御记》中写道，先帝送他一只黑猫，色黑如墨，宛如天上的黑龙，他喜欢得不得了，已经养了5年，每天用乳粥喂猫。在江户时代，人们还相信只要让黑猫趴在腿上，就能治疗肺结核病或者解决恋爱问题。著名小说家夏目漱石的知名作品《我是猫》中的主角就是住进他们家的黑色流浪猫。这只猫在去世后，夏目家还在院子里为它修建了名为猫冢的9重石塔。以前的东方人还都挺爱黑猫的，所以说现在大家害怕黑猫都是受西方迷信传说的影响吗？也不完全是，除了近代受这些西方迷信的影响因素外，我再从科学的角度上和你说说有些人害怕黑猫的原因吧。首先是静电，唐代《酉阳杂俎》中有所记载，黑者暗中逆寻其毛，即若火星，说的是在暗处逆向抚摸黑猫的毛，就会闪出火星。日本的《本朝实践》及《大和本草》中也有类似的记载。正因为如此，禁止猫出入灵堂的习俗也就说得通了。因为部分的猫身上带有很强的静电，当靠近逝者时会产生类似通灵的轻微反应。老一辈不清楚原理，就真的认为猫能让死者复活了。搞半天原来是静电闹的呀！还有一个影响因素源自于色彩心理学的相关实验。这些研究显示，婴儿自出生就更喜欢红黄蓝，而不喜欢黑色。成人在用颜色来描述自己喜爱的事物时，喜欢用天空蓝，而在描述讨厌的事物时，大都提到黑色。所以这就是很多人看见黑猫虽然没有什么厌恶的理由，但依然害怕的原因。看来这种喜好还是与生俱来的呢。另外一种解释是人类对黑夜的恐惧。人类普及电力已经是19世纪中后期，在那之前没有路灯，
自然光源只有月光。假设人类走在漆黑的路上，面前突然跳出一只猫，如果是白猫，人类可能很快就能分辨出来，但是黑猫却会和黑夜融为一体，能看见的只有模糊的轮廓和反光的眼睛，这会让人类瞬间产生一种未知的恐惧感。这下我彻底明白了，其实说黑猫不吉利完全是无稽之谈。那现代社会是不是早就没那么迷信了？讽刺的是，关于黑猫的迷信看法一直延续至今，在很多地方还会因为根深蒂固的偏见继续迫害黑猫。根据动物领养机构的统计，黑猫也是被领养最少的一种猫。但是现在已经有很多的年轻人不再相信这些无稽之谈，很多人就领养了可爱的黑猫。嗨，消除偏见和迷信还真是任重而道远呢。大家有没有养过黑猫的经历呢？欢迎留言来说说真实的黑猫是什么样的吧。